食疗的方法的话呢，其实是要不单只是要根据风热和风寒去判断它，还要根据宝宝本身的一个体质，这就是中医所讲的体质辨识。关于中医体质辨识这一块的话呢，可能不是一两句话可以讲清楚，也不是我们非中医的人员可以判断清楚的，这个就需要家长可以带去我们有中医健康调养专科的这种医院，然后进行一个宝宝目前体质的一个辨识，然后再根据他的体质来进行。